和闺蜜吐槽沈望洲不和我作恨。她分析道，沈望洲是不是不行啊？我回想起好几次接吻后他的异样，脸上泛起羞恼的热意。不是，恰恰相反。压枪战神啊他。思考片刻后，宋念又道，那他就是不爱你，毕竟你是用钱才逼他和你在一起的，他不想碰你。就比如昨天凌晨，出租屋的隔音不好，我被一阵异响吵醒，女人的声音穿透墙壁钻进我耳朵，令人耳根生热。我枕着沈望洲的臂弯往他怀里钻，把他闹醒。沈望洲，隔壁好吵，我睡不着。他摁住我乱动的脑袋，嗓音带着被吵醒的低哑，睡不着就起来，去写论文。冰冷无情，只是随着那声音此起彼伏，被窝的温度渐渐变得火炉一般。沈望洲的身体明明在发烫，我轻咬了下他的锁骨，耳边的呼吸骤然变得急促。我无辜道，他们在做什么啊？吵架。我也想和你吵架。抬头的瞬间，他捏着我的下巴，绵密地吻了下来，唇齿交缠，连呼吸也染着极深的欲念。我想和他贴得更近，他却忽然起身，将我堆在锁骨处的睡裙拉下，往浴室走。我去洗个澡，你先睡觉。想到这儿，我对宋念摇摇头，每次到关键时候，他就跑去浴室了，真不知道那破浴室有什么好玩的。我觉得不正常，宋念也觉得不正常。他说，强扭的瓜不甜，要是他一辈子让你守活寡，你受得了吗？受不了一点。大二那会是沈望洲最穷的时候，重病的爷爷，早死的妈，好赌的爸，上学的妹，还有好色的我。我用钱帮他解决了一切，逼他当了我的男朋友。2年过去，沈望洲因为创业搬到学校外面住，我二话不说收拾好行李，跟着搬进了他狭小的出租屋，赖在他的床上不走。他以为我吃不了苦，没几天就会搬走，谁知我一住就是小半年。室友都说羡慕我吃得太好了，可这半年来我根本没吃到，顶多望腹肌止渴。回到出租屋，沈望洲在给阳台的茉莉浇水，那花我一时兴起在路边买的，买回来没怎么管过，都是他在捣鼓。狗男人，对一盆花都比对我好。桌上放着我最喜欢吃的香煎排骨，过来洗手吃饭。我没好气，不想吃。他停下手中动作，眉头轻皱了下，谁惹你了？往常我回来看到他这张权威的脸，可能早就忍不住抱着他亲了，可一想到昨晚的情形，这念头被我硬生生压了下来。你过来，我们谈谈。他一把将我捞起，让我侧身坐在他大腿上。刚开始在一起时，他木得像块石头，闹别扭时也不懂怎么哄我，还是在我3年来的调教下，才有了现在的进步。你想谈什么？说真的，我们分。就在这时，头顶忽然飘来一行行弹幕，分手2字卡在喉咙。笑死，女配还不知道这是伪骨科文吧？一口气跳到分手戏份，女配搞快点，过几天暗恋男主的妹妹就要搬进来了。不懂就问，男主都和女配同居这么久了，他们平时都不作恨吗？当然，男主是因为钱才和女配在一起的，绝不卖身。从零碎弹幕拼凑出来的信息得知，我处在一篇伪骨科文中。沈望洲是重组家庭，他后妈的女儿许生生是这本书的女主。女主跟着他妈来到沈家后，就偷偷喜欢上沈望洲，但高中时的沈望洲忙于学习，从未觉察过他的暗恋与爱慕。而我作为恶毒女配，用金钱买断了沈望洲3年时间。这3年里，我仗着自己是金主，对沈望洲肆意妄为，没少折腾他。他不得不被迫迎合我，可我玩腻了之后，又任性妄为地提出结束关系。在我搬走后没多久，许生生就住了进来。他毫无保留的爱慕，大大方方的喜欢，都和我这种自私做派不同。用弹幕的话说，就是他是沈望洲的唯一救赎。同一屋檐下，许生有意无意的撩拨下，兄妹关系逐渐变质。看完这些剧透弹幕，我只想说，去他大爷的！我长这么大，顺风顺水，周围人都说我手握女主剧本。唯一的挫折就是追沈望洲那会，使出浑身解数撩他，他始终冷淡，直到最后用钱才拿下的他。被说是女配，
那简直是奇耻大辱。我起了反骨，一把扯下沈望洲的领带，不谈了，我们来玩个游戏。你又想拿我取什么乐？你先伸手，2只都要。沈望洲有些不解，却还是乖乖地将手伸到我面前，两手合并时，拢出衬衫下若隐若现的胸肌线条，勾人的紧。我咽了下口水，酒红色的领带如蛇一般的缠上他冷白的手腕，1圈2圈，打上一个漂亮的蝴蝶结，将他推倒。他哑声：“你想干什么？”不是，也没说还有领带 play 啊！你们要是这样，我可就来劲了啊！我去，女配这是要强制爱男主吗？我忽然觉得有点好磕了喂。要不那啥，女主你那边还是先暗恋着吧，我们先看点刺激的，嘿嘿。我像拆礼物一般，一颗一颗解开他的衬衫纽扣，指尖若有似无地划过他的胸腹时，他的呼吸粗重了许多。松开我，我饿了，哥哥。饿了就去吃饭。我吻上他的脖颈，可我想吃的是你啊。男人眼尾染上猩红，手臂青涩的脉络暴起，胸膛随着呼吸不停起伏。就在我不安分地夹开他的皮带时，沈望洲攥住了我的手腕，领带直接断成了2半。他一只手须掐住我的脖颈，反客为主。他的吻缓缓往下，窗外毫无预兆地开始下雨，雨点敲打着窗户，拍打着摇摇欲坠的茉莉花瓣，将我细碎的声音吞没。哈喽，刚刚发生了什么？怎么黑屏了？作者你真该死啊！这么重要的戏份竟然一笔带过，马楼的钱不是钱吗？大黄丫头们，你们是不是忘记这是女配啊？要看刺激的后面大把啊！我无力地陷在沙发里，沈望洲系上最顶端的纽扣，衬衫连褶皱都没有，衣冠齐整的模样看起来像极了斯文败类，慢条斯理地去洗手间漱了口。我绵软地抬手，把内裤朝他扔过去，被你弄得不能穿了。他接过，我洗，虽然还是没到最后一步，念在他今天的服务意识还可以。我宣布分手推迟。嘿嘿，浅磕一口，男主和我们女配宝宝在一起也不是不行。女配眼角都有泪水，男主刚才肯定是狠狠羞辱并拒绝了女配吧？不愧是他。不是，楼上那位建议挂个眼科吧。隔天下课，宋念来找我吃午饭，他一把扯下我脖颈上的丝巾，指着上面的草莓印问：“我请问呢？你分手就是这么提的？”我嘿嘿笑了下，寡人实在是被美色耽误了。他恨铁不成钢，你死颜控，分个手拖泥带水的，看来是要为了他那张脸一辈子守活寡了。过几天就分，保证分。我连弹幕中的女主都还没见过，就这么不明不白的退位让贤，我心有不甘啊。说曹操就到。宋念，你看，那不是沈望洲吗？女生和沈望洲并排走在一块，天蓝色的吊带裙，脚上一双洗得发白的帆布鞋，拿着2杯奶茶。他将其中一杯递给沈望洲，沈望洲不知说了句什么，没接。他讪讪地收回奶茶，然后又笑着对沈望洲不知道说着什么，男人的神情始终淡淡的。宋念说，他旁边那个女生我见过，是我们专业的大一学妹，她这是在追沈望洲吗？那是他重组家庭的妹妹。原来是他妹妹啊，那他样子这么娇羞，我还以为他暗恋他呢。没错啊，他们是小说男女主呢，我是女配。那我呢？你是炮灰女配的炮灰闺蜜。怎么可能？你是不是小说看多了？宋念不信，他摸了摸我额头，纳闷道：不是，也没发烧啊。殊不知现在我眼前飘过的弹幕是这样的，谁懂女主出来那一瞬间的救赎感？果然男主这种清冷学神还是得和女主这种清新少女战一起才配，为骨磕死我了。女主宝宝就是因为男主才考 A 大的，烦死女配了。他那种不食人间烟火的富二代，怎么和女主这种坚韧小百花比啊？昨晚还短暂磕过我和沈望洲的弹幕，现在翻脸比翻书还快。不得不佩服，女主光环确实挺大，毕竟连名字也是给我取得非常普通。可我这个女配啊，最喜欢和弹幕对着干了。拿出手机发了条消息给沈望洲，而且是语音消息，最佳的那种。远处，沈望洲拿出手机，我的语音消息就这么水灵灵地传了出来，
好口渴哦，哥哥，想喝你买的奶茶。他回复我，好，我现在去买。女配好煞风景啊，男女主好不容易见一次面暧昧一下，他竟然让男主去给他买奶茶，跟电灯泡似的，跟饿死鬼投胎这辈子没喝过奶茶似的。这家子音听得我想打人了。我继续发挥，我闺蜜也要喝，要2杯。沈望洲，知道了，你在哪里？还是女主宝宝贴心，知道给哥哥送奶茶，哪像女配，只知道索取和要求。该说不说，男主竟然眉头都没有皱一下，我怎么感觉还有点宠溺呢？宠溺个鬼，要不是金钱关系，他才不会答应女配呢。沈望洲往校门外走去，我出声喊他，我在这呢。喂！我转身，许生生气鼓鼓地盯着我，你就是小皇帝？叫我哥买奶茶的那个？他说的小皇帝，其实是我用沈望洲手机给我自己改的备注名。对啊，我是你哥的小皇帝，你也可以叫我一声嫂子。我才不要你做我嫂子。他上上下下地打量着我，以前那么多女生喜欢我哥，他从来就没答应过。你这么普通，他怎么可能喜欢你？宋念不开心了，他普通的话，那你这样的就叫丑了吧？女配的闺蜜是霸凌姐吗？怎么这么说我女儿啊？爽了，哈哈哈哈！女配闺蜜简直我嘴替。楼上这个叛徒插出去，女主说的没错啊。周岩她除了美貌和金钱，其他地方都普通到一无是处。沈望洲提着2杯奶茶回来了，递给我和宋念一人1杯。我顺势抱住他的胳膊，哥哥对我真好。低头看到许生生攥紧了拳头，惹得弹幕又是心疼连连。周岩，这是我妹。沈望洲说，不是亲的。许生生迫不及待地补充。沈望洲嗯了声，淡声道，对了，你不是说电脑坏了？给我吧，修好了还你。许生生眼睛一亮，从包里翻出电脑递给他。好，那我晚上去你家找你拿吧。他淡淡，不用，修好了我明天带来学校给你。那好吧。他失落地低下头。我拉着沈望洲想走，又被许生生恋恋不舍地叫住了。哥，一起去吃个饭吗？我们好久没有一起吃饭了。哎呀，我扶着额头，我头有点晕，好像是感冒了，你陪我去药店买盒感冒药吧。既然都说我恶毒，那我必须贯彻到底。好，他应道，又对许生生说，改天再说吧。许生生愤愤离开了，扭头却看到沈望洲目光幽深地看着我。你这是吃醋了？我没来由的一阵心虚，才不是，我真的头晕。他却勾了勾唇，她只是我继妹，没别的关系。回到出租屋，我就把沈望洲扑倒在沙发上，又亲又抱，身下忽然涌来一股暖流。他伸出手，你来姨妈了，萧廷慧。洗完澡的我不想洗内裤，理所当然地把这个任务交给了沈望洲，然后像个皇帝似的躺在沙发上用平板看剧。这时门外有人敲门，我正要起身去开门，弹幕先一步飘了过来。女配好心机，竟然穿着吊带裙去开门，想故意让女主知难而退是吧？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？女配你赶紧提分手让位吧，我想看男女主同居的快乐生活。我低头看了下身上的吊带睡裙，我天天都这么穿的，这就心机了。许生生看见我时，热切的眼神划过一丝失望。我哥呢？你哥在帮我洗内裤。什么？他满脸不信，快步走了进来，迫不及待想要求正式的走向阳台。映入他眼帘的是沈望洲用那双修长漂亮的手捏着我的蕾丝内裤，他另一只手拿着衣架，正要将内裤晾起来。许生生眼神心疼极了，转头对我有些埋怨，不是你怎么能让我哥给你洗内裤呢？我妈说了，给女人洗内裤的男人会倒大霉的。啊，这样吗？我微微一笑，那你帮我洗就好了，你是女的，不会倒霉。不是女主，你这就有点封建了哈。本来挺喜欢女主的，但她这么说话我好感全无啊。低情商，我就让她洗，你管得着吗？高情商，你帮我洗，哈哈哈哈。女主只是为了维护男主，不想让他做女配的奴隶罢了，她何错之有啊？哥，是不是他逼你的？你没必要。好了，这不是你应该管的。沈望洲出声打断，
你怎么跑到我这儿来了？我是来拿电脑的，因为老师布置了个任务，今晚我要用电脑。啊，恨死女配了！要是他那天提了分手，说不定妹宝今天就能在这里留宿了。就是，他干嘛一直赖着不走啊？鸠占鹊巢，都是因为他，我都没办法看男女主的甜甜互动了。沈望洲把电脑还给他，修好了，你回去再重启一下，应该没问题。好，谢谢哥哥，不过我有事想跟说。他示意沈望洲和他出去。沈望洲，什么事不能在这说？不行，是私事。看着他二人走出门外，我作为恶毒女配，自然是要将人设贯彻到底，去偷听一番了。我听到了许生生质问的声音：哥，听说你和那个周岩根本不是正常的男女朋友关系。沈望洲，你听谁说的？一个学姐告诉我的，她还说周岩买了你3年，让你在这3年里给他当牛做马。男人轻嗤了声，没到那种程度。他越说越激动，反正他就是各种欺负你，各种使唤你，这些我都看出来了。欺负吗？可能有。沈望洲顿了下，但不是你想象的那种。他穷追不舍，那如果你……行了，这些都是我自己的事情，不需要你干涉，拿了电脑就回去吧。可我就是想再问最后一个问题，如果哥你有钱，你还会答应他的追求吗？那一刻我屏住了呼吸，心脏也开砰砰跳起来。可我听见沈望洲没有丝毫犹豫地说不会。一直绷紧的那很弦断了。我跑回了客厅，弹幕还在喋喋不休。妹宝真的是男主的救赎啊，只有他关心男主的内心世界，我看哭了。女配还不明白吗？他只是过客，搞不懂他还在执着什么啊。男主的公司就要成功起飞了，他可是未来只手遮天的商业大佬，到时候女配就再也不可能用钱拿捏他了。男女主同居之后没羞没臊的日子指日可待啊，嘻嘻。沈望洲上来时，我在沙发上装睡，他把我抱进了房间，轻轻地带上了房门。可我的头脑清醒的可怕，脑子里一直重复着弹幕的那些话，以及他刚刚毫不犹豫说出口的那2个字。我记起我非要搬过来的那天，赖在他床上不走，撒泼打滚，我就要抱着你睡，你不许赶我走。他倚着门框，周岩，我不卖身，不卖身，你也不能赶我走，也没让你卖身。他说那随你。眨眼间2年过去，原本我以为一切都是可以被改变的，可听到他斩钉截铁的那句不会后，我改变主意了。你早该跑路的。宋念听说我要跑的消息，赶来我的出租屋，和我一起收拾打包行李。沈望洲不在，他最近忙着创业的项目，脚不沾地，今天一大早又出门了。我早就说过了，你俩这样根本不是正常男女朋友相处。就是啊，狗男人。服了。我擦了擦眼泪。好了，咱们不哭，男人多的是，喜欢清冷款是吧？姐们帮你留意。不了，我不想谈了，我想出国留学。看着一箱箱的行李进进出出，我爸有些惊讶，还知道搬回家住啊。后妈也走过来，表现得颇为感动。这孩子肯定是分手了，你赶紧物色几个青年才俊，介绍给妍妍。他冷哼了声，跟别人都同居2年了，谁还会要他？我笑了笑，你和别人都结婚生子几10年了，现在不还是有人捡你这个破老头子？说完，砰一下关上了房间门。半小时后，我爸舔着脸推开了我房间门，他问我，你真的和那个穷小子断了？怎么了？过2天集团有个晚宴，你到时候参加一下，我给你物色一个联姻对象。我现在不想联姻，我想出国读书。胡闹。那我现在搬回去。我做事就要提着行李走人。好，我送你出国，前提是你别再和那个穷小子联系，而且回国后必须接受我的安排。不会再联系了，你放心吧。晚餐是在酒店摆的家宴，山珍海味，我却味同嚼蜡。口袋的手机忽然震动了下，点开是沈望洲发来的一张图片，他在超市买菜。今晚你想吃什么？我到现在都还没通知他我走了，他甚至以为现在我还在出租屋。我拍了张面前的满汉全席，你做的菜我吃腻了，你的人我也玩腻了，以后别见面了。还有，我搬家了。那头许久都没有回复。
可能对他来说，这也是一种解脱。于是，我删掉了沈望洲的好友，换上了新的手机卡。虽然这也许是多此一举。半个月后，宋念给我发了张截图，图片里是许生生最新发的朋友圈。他坐在我最熟悉不过的布艺沙发上，笑着对镜头比耶。身后无意中入镜的那盆茉莉我也再熟悉不过。配文是：这里果然比宿舍舒服100倍，嘻嘻。呵呵。宋念，今天看到他发了个朋友圈，才想起之前社团招新的时候加过他微信，感觉他这个拍照背景好眼熟啊，不就是你之前和沈望洲同居的出租屋吗？我也看出来了。指甲深深陷进掌心，痛感却是从心里传来的。果然，我是他们之间的绊脚石。如弹幕所说，我离开了沈望洲，他们的感情便会突飞猛进，现在都已经快进到同居阶段了。3年一晃而过，我顺利完成学业，从法国回国了。可我刚下飞机，3年没出现过的弹幕就出现在了眼前。女配宝宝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好想你啊，呜呜。男主的白月光回国了，闲杂人等统统闪开。女儿啊，你知道这3年我是怎么过来的吗？一口肉都没吃到过啊，呜呜呜，就等着你回来给我喂口肉续命了。我很迷惑，走的时候明明都在骂我，怎么现在画风又变了？难道沈望洲？一个荒唐的猜想从我脑海中闪过，被我摇摇头从脑中甩了出去。魔怔了吧？怎么可能？3年这么漫长，可以做很多事情，说不定他们都已经结婚生子，修成正果了。市中心的威尼酒店，宋念本来是想给我举行接风洗尘宴，他叫了很多老同学过来，然后不知怎被人叫多了，几乎成了大学同学聚会。期间，我听到有人谈到了沈望洲。哎，宋念，你怎么没叫沈总啊？沈总现在风头正盛，日理万机的人，我哪有他的联系方式？宋念客套道，他和我是一条战线的，早在我搬家那天就把沈望洲的微信给删了。有人说我有沈总联系方式，我刚才还通知他了呢，但是他来不来就不一定了。众人都笃定他不会来，还开始讨论起他的私事来了。而且你们听说了没有，沈总好像隐婚了。是吗？不过也正常，他现在年轻有为，长相当年也是咱们系的细草，这种好男人肯定抢手。我插了一嘴，说不定都发福了。可话音刚落，下一秒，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玉石般清润的嗓音在门口响起，我脊背僵了一下，转头和男人漆黑狭长的眼睛撞上视线。他眉眼褪去了少年意气，浑身都散发着高不可攀的气息。旁边的椅子被拉开，我闻到了男人身上温润清冽的气息。男主本来今晚还有重要应酬的，听到女配回来了的消息，马不停蹄就推掉了所有行程，赶过来了。别看这男人表面云淡风轻，其实他心跳都快跳出来了。我瞧了眼沈望洲的胸口，没看出他心跳快不快，倒是看到了他衬衫下鼓起紧绷的胸肌，一不小心咽了下口水，身材比以前壮了好多。他说：周岩，欢迎回国。我不动声色，谢谢啊，听说沈总这几年事业做得不错啊，我敬你一杯。一般。他举起杯子和我碰了一下，我瞄了一眼他的手指，并没有戴指。可是如果隐婚的话，不戴戒指似乎也正常。沈望洲，不过刚才好像听到谁说我发福了。我心虚，你听错了。有个好事的男生说起来，周岩，你以前不是还追过沈总吗？你可是这么多追沈总的人里唯一成功的。是啊，大4那会听到你们分手的消息，我都替你们感到惋惜啊。我笑了笑，以前年少轻狂，不懂事，追了挺多个男生的，你不说我都已经忘记了。身旁的男人声音听不出情绪，挺多个是多少个？宋念岔开话题，过去的事情你们干嘛老说，就没有别的话题聊了？众人打着哈哈，岔开话题。对了，加个联系方式吧。我听到沈望洲淡淡说，下一秒二维码已经递到了我面前。有空多联系，毕竟是老同学。哟呵，还老同学。正所谓真正的放下是无所谓。我也笑着说好，随即加了他的微信，还没来得及看他的朋友圈，
手机铃声便响了。周岩，你同学聚会结束了吗？电话那头是我爸安排的联姻对象，名叫宋晨。我们只是加了微信，在网上聊过天，从来没见过面。还没有，但是估计快了。那好，你发个定位给我，我去接你。咱俩聊了这么久，还没见过面呢。我本想拒绝，可在身旁的人余光瞥过来之际，鬼使神差道：好，那你9点的时候来接我。周围的同学眼神八卦，呦呦呦，是男朋友吗？宋念，追求者哦，我们妍妍这么漂亮，追她的可不少呢。他说这话的时候，我总是不自觉地去关注沈望洲的反应。男人没什么异样，唇角漾着翩翩君子般的笑，似乎对此事不甚关心。别看沈望洲装的这么云淡风轻，实际内心早就慌得一批了。男主你再不行动，老婆就要被别的男人抢走了，到时候你就一辈子只能抱着女主的睡裙哭了。女配宝宝再给我们男主一个机会吧，你走之后他天天喝酒买醉啊，呜呜呜，连抽烟都学会了，颓废了好久才振作起来。这些弹幕说不定是故意戏耍我这个恶毒女配，我才不信。闭上眼，极力屏蔽这些讨厌的弹幕，心不在焉地吃完这顿饭。中途出去想补个口红，走出没多远，手臂忽然被一股力扯住，反应过来时，我已经被拉到了死角处。来接你的那人是谁？反应过来时，沈望洲已将我抵在墙角。我勾唇，这和你有关系吗，老同学？下一秒，下巴被人狠狠钳住，吻便像汹涌急促的潮水般袭来，横冲直撞。我推他，用手捶他的胸膛，反被他将2手举到头顶。你混蛋，放开我！终于将他推开，我抬手就给了他一巴掌。沈望洲抬手抹了下唇角，轻笑了下。下一秒，他扣住我的后颈，吻得更凶，狠狠掠夺着我胸腔的呼吸。我再次将他推开，还想再给他一巴掌，他却将脸凑得更近。来，往这打，打凶点，打到把所有人都吸引过来，看我们接吻好不好？门外传来了路人经过的脚步声，我挣开他的桎梏，跑进了洗手间，心跳还在剧烈跳动。原本斑驳的口红现在更是消失的彻底。狗男人，3年没见，他吻技毫无章法，不进反退。以前只有我这样纠缠他的份，哪有他这般放肆的份？回到饭桌，沈望洲没事人似的坐在那儿，应着其他人递来的酒杯，谈笑风生。唯有侧脸颊上若隐若现的淡红印记，昭示着刚才的那些都不是幻觉。宋晨再次打来电话，我到了，你下来吧。沈望洲捏着杯子的手微微停顿了下，他在用余光看我。各位，我先走了，改天再聚。我笑着，然后低头看向沈望洲，云淡风轻道：再见了啊，沈总。进了电梯，我深深地呼出一口气，心跳几乎要从胸口离家出走。Hello， 是周岩吗？我是宋晨。门口的男人朝我招手，模样看起来接近30岁的，有点壮，五官不丑，但是有点矮。他是我爸看中的联姻对象，但这个长相身材并不是我的菜。车上，他问我刚回来都还适应吗？还好吧。去不去我家做会？见我皱眉，他赶紧找不似的道：哦，是我家有个露台，我搭了个小酒吧，我想着邀你过去喝几杯，我看你好像心情不太好的样子，不想去，改天吧，你先送我回家吧。他失望，那行吧。我闭上眼，刚才的一幕幕却不停浮现在眼前。几分钟后，宋晨，奇怪，后面那辆迈巴赫干嘛老跟着我？我定神，看向后视镜，身后的迈巴赫紧紧追随，夜色中男人的轮廓若隐若现，是沈望洲。宋晨猛地加快车速，拐了好几个弯之后，他自信地撩了下头发，真当老子这几年的赛车白玩吗？他话音猛地顿住，迈巴赫仍然跟在紧紧咬着车尾，这急得宋晨路怒症都犯了，嘴巴里草个没完。我拨通沈望洲的电话，那头秒接，喂，沈望洲，你疯了吧？我是疯了，别跟着我了。不，宋晨说，不是你认识这人啊。我没应，只听电话那端的烈烈风声，将男人不容置喙的嗓音送到我耳边。周岩，让他滚。
我最后还是下了车。宋晨问我，那人谁啊？前男友。分手了还来招惹你几个意思？说着他也想下车。你走吧，我有点私事要处理。不远处，男人指尖的那点猩红忽明忽灭，眼神晦涩不明地盯着我。待我走近，他垂眸，捻灭烟头，薄唇呼出的烟雾在浓重的夜色消散。我踩着高跟鞋，本想潇洒地走到他面前，再给他一巴掌，让他清醒清醒。下一刻却因为踩得用力，高跟鞋崴了，骨节分明的手握住我的手臂，我才没摔。都怪你，我恼羞成怒，这鞋是我新买的，我赔。他说，这语气没来由的让我想起那年出租屋，我将内裤丢给他时的那句我洗。积蓄好的气势像泄了气的皮球，你到底要干嘛？他一把将我打横抱起，塞进了副驾驶，去我家。我才不去，我告诉你，你一个有老婆的人，就算你刚才亲了我，我也不会当你的小三。等会，谁跟你说我有老婆？我愣了半秒，他们啊，说你隐婚了。你听那帮人放屁，我他妈单身。你确定？骗你我去死好不好？3年前的他清冷又压抑，总是有股不食人间烟火的气质。3年后的他将自己的真实情绪隐藏在温和的面具下，还多了几分匪气。我作证，男主这3年就跟个陀螺一样，天天工作，我都快气稳了。女配宝宝你走后半个月，女主找借口去了男主家，拍了张照片发朋友圈，说自己要搬家了。我还以为要看他们甜蜜同居生活了，结果男主看到后骂了他一顿，把他微信删了，真是救命。之后女主又追了2月没追到，直接放弃了，男朋友都换了2、3个了，咱们男主还每天晚上抱着女配送的裙子啊吧啊吧呢。我平静下来，那又如何？这和我无关，你送我回家。你一声不响地搬走，还有很多东西落在我家。所以呢？所以你是不是得去把它们拿走？你不会扔掉吗？忘了。等等，男主，你的意思是说，你从破出租屋搬家的时候，忘记扔掉严宝留下的私人物品，并且一个不小心把它们都带进了你的市中心大平层吗？他哪里舍得扔哦？老婆留下的东西就那么一点了，他扔了，晚上想老婆的时候怎么办啊？3年前站错队磕错 CP， 导致我连肉汤都没喝到过，我再也不敢了。爸爸妈妈再爱我一次，呜呜。我半信半疑，直到车子真的驶进了市中心的豪华平层小区。刚进门，我就看见了一盆眼熟的茉莉盆栽，枝丫上盛放着小小的花苞，散发着淡淡的幽香，我心头微微一动。你这花环开得挺好，该不会是我以前在路边随手买的那一盆吧？走进去，茶几上的相框吸引了我的注意力，是我们大2时的第一张合照，回忆顿时涌现在脑海。那会我缠着他陪我去游乐园玩刺激项目，巨大的摩天轮下，男生身形清瘦笔挺，清冷的眉眼只有很淡的笑意。我揽着他的腰，靠着他的胸膛，笑得格外甜蜜。后来这张照片被我打印出来，放在了出租屋的玄关柜上。搬家的时候，我故意把它扔在地上，把相框踩了个稀巴烂。与其被人毫不在意地丢掉，我选择破坏。可现在，它又完好无损地出现在了我面前，被镶进了品质极好的相框里。你怎么还没扔啊？不想扔。3年前你说要分手，我没答应。你凭什么不答应？说到这个我就来气。3年前你和你继妹的对话我都听到了，你说如果你有钱，你一定不会答应我的追求，说明你根本就不喜欢我。现在又跑来纠缠我干什么？可弹幕却炸开了锅。这下你是真冤枉他了。男主不只说了不会，他后面还说了一句话，你倒是听完再走啊，宝宝。男主下次记得说话别大喘气了，把老婆都给传走了。沈望洲怔了瞬，记忆回到那天昏暗的楼道。他被问，如果你有钱的话，你还会答应他的追求吗？他当时是说了不会这2个字，却也不只说了这2个字。想到这儿，沈望洲气笑了，周岩，你就不能听我说完再走吗？你还说了什么？如果我有钱，我不会让他来追我，我会去追他。这是他说完不会之后说的原话。炸了，原来他后面还有一句话。嘴角有些克制不住的往上扬。
他望着我的眼睛，我没有不喜欢你，我一直都喜欢你，但我觉得我不配。四目相视了好片刻，我抬手摸了摸他的脸颊，疼不疼？他却拉过我的手，亲吻了下我的手心，一点都不疼。吻从手心蔓延到唇边，不知怎地，亲着抱着，最后滚到了床上。我忽然摸到了被窝里有件衣服，抽出来一看，一条白色的睡裙，闻着还有淡淡的香味。你敢骗我？你都有其他女人了？他的睡衣都没藏起来。他按住扑腾的我，你要不要好好看清楚这是谁的？我定睛一看，这不是我3年前丢在出租屋那条不要的睡裙吗？有好些我嫌穿得久的衣服就扔在那了，其中就有这条睡裙。这睡裙也是经历过大风大浪的了。至于浪的成分是什么，我不用说，大家懂的都懂吧。上面的香水味还是女主宝宝以前最爱用的那款，男主晚上航班起飞的必备单品。弹幕又开始胡言乱语，没羞没臊地说沈望洲拿着我的睡裙。我把睡裙甩到他身上，死变态，这就变态了。他把睡裙扔到了一旁，摁着我的手压了下来。那等会可能发生的那些算什么？3年前后的反差之大，我又想起了那件令我耿耿于怀了很久的事。你以前不是守身如玉的吗？我知道你玩腻了就会离开我，所以我不想让你那么快得逞，我有错吗？他低头吻着我，暧昧的水珠顺着他修长的颈项滑落，烫得我发颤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我改变主意了。什么意思？你要是玩腻了，我可以抓你回来。我想骂他，最后却什么都说不出来。不死不休，就这个不停作恨，爽。作者真是把我们当日本人整啊，关键时候还给我来一堆省略号，想刀人的心都有了。我看到了落地窗玻璃上的手印，沙发上的膝盖印，嘻嘻，懂事的读者应该学会懂得自己脑补3000字了。复合后没多久，我就搬进了他的大平层。沈望洲给了我一张银行卡，里面的数字后面有一长串的0。他把我当年给过他的钱10倍还给了我。我爸得知我拒绝了他安排的联姻对象，他勃然大怒，还说要和我断绝关系。我什么都没说，只是带着沈望洲参加了家宴。当晚，我爸那张苦大仇深的老脸笑得跟孙子似的，直呼我眼光好。小沈这人可靠踏实，当年爸是真没眼光。我自罚3杯，你们随意。饭后，他一个劲地追问沈望洲什么时候跟我结婚，还让我赶紧把联姻对象的微信都删了，说什么别让他们有可乘之机。服了，本来就是他推给我的，还好意思说。他天天来我打工的地方缠着我，好烦。能不能别笑得那么明媚开朗，别用那么热烈的眼神看着我。他捡到了我的校卡，对我说好巧。我冷冷地问，巧什么？你叫沈望洲，而我姓周，你说说，这意思不就是说我是你的人间妄想？胡扯。可我还是记住了他的名字，周岩。我晚上梦见了他，我不是人，真的对他产生了妄想。我尝试打听他的名字，室友说他爸给学校捐过楼，和我有云泥之别。在我最困难的时候，他给了我一张银行卡，唯一的要求是让我当他半年的男朋友。可我鬼使神差地说，这笔钱够3年。他做什么事都3分钟热度，喜欢我似乎也是。我不能让他那么轻易得到我，不然他肯定腻得很快。为了方便创业，我租了房子，他天天来，最后干脆把行李都搬了进来。我很开心，可我还是表现得很冷淡。他不应该来陪我住这种破地方，这地方隔音很烂，窗户漏风。他总是躺在沙发上自得其乐，还买了一盆小小的茉莉盆栽。他说我不会养花啊，看那个老奶奶挺可怜就买了，嘻嘻，哥哥你帮我养好不好？我说我也不会。他就说你知道不，这花代表着我对你的爱，你懂不懂？从那天之后，我天天浇水。他很坏，总是故意让我失控，可心里有个声音告诉我，不应该这样。他的第一次，我不希望是在这种破地方草率发生的。他和我提分手了，内容挺简短的，说他腻了。也好，我本来就配不上他。
我斟酌了许久，都才回他，能不能等我创业成功，我来追你？可发过去，他已经把我删了。也是，除了这张脸，我现在一无是处。他留下了很多东西，我一个都舍不得扔。几天后，我莫名其妙看到了一些弹幕，他们催促我赶紧和我的继妹在一起，说我们天生一对。这些话让我反胃，想吐。继妹不经过我同意跑来我出租屋，还发了一条似是而非的朋友圈。她说她那样做都是因为喜欢我，我让她删了后又把她删了，那些弹幕全都不见了。真好，又清静了。可我为什么我还是那么想周岩？他回来了，我不说了，我迫不及待想见他。对了，他的茉莉被我养得很好，我想他看到一定会夸我吧。沈望洲，我发现你的备忘录内容了，你以后不准偷偷想这些不告诉我。我没有读心术，你知不知道？爱我就要大声告诉我，好不好？对了，茉莉花养得很好，夸夸你，嘻嘻。